唉，没想到，我居然独身一人在这海拔205米的高空中独自漂流着。你没看错，因为人类肆意破坏地球环境，世界迎来了末日，而我也在这地球最高处流浪着。我的运气不错，前面有一座幸存者堡垒，看起来还有生命活动的迹象。唉，我的船到达不了那个地方，没办法，只能从仓库里面拿点物资了。燃油船、食物、火把、夜视、水费、药水，还有几根木炭，这些物资都是我当年用末影箱储存在家里的，没想到那么快就派上了用场。这有人吗？哎，这下面居然还有人圈养丧尸，但是准备好了吸收药水，箱子里面还有金苹果。哦，我大概明白了，有人曾经试图拯救这只被感染的村民，只不过现在不知去向了。既然已经给了这只丧尸村民金苹果了，应该用不了多久就会恢复。那我就继续去流浪我的地球了。哎，末日自有温情在，还能顺手白嫖一颗金苹果。Hello， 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阿阳墨的百宝箱。今天给大家推荐的这款模组叫做储存船墨的，还是有一点实用性的东西在这里的，一起来看一看吧。这款墨的一共有这四艘船 ：chest boat 箱子船、under chest boat 墨影箱船、furnace boat 熔炉船以及 hopper boat 漏斗船。箱子船顾名思义，就是将箱子安装在船上面。虽说船上放个箱子可能怪怪的，可这一点完全都不影响我在冰面上漂移甩尾的。看我操作！正确的使用方法呢，就是当你需要贮存物品的时候，下船 Shift 加鼠标右键打开储存功能，让你在外面的一趟旅行之后啊，可以带更多的物品回到家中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坐在船上，直接按 E 键打开仓库，这也太简单，太实用了吧。而这艘船就是传说中的漏斗船了，说白了和箱子船没有任何区别，就是把我背后的箱子贴图啊换成了漏斗。哎，你有本事让我一边开船一边播种小麦种子呀。这款熔炉船则是2099年最新款的煤炭船，我们平时开船的速度啊是这个样子的，说不上慢，可一点也不快。当你有了足够的木炭，是煤炭以后，放入你的煤炭船，你就会发现这艘煤炭船的速度加快了不少，背后的熔炉里面发出了妖异的光芒。哎呀，不愧是我，任何材料到了我手里，科技都会倒退10年的样子。接下来请收看特别演出的逮虾户表演。逮虾户 I just been this place before higher on the street and I know it's my time to go。 而这艘末影箱船啊，那就特别厉害了，无论你身在何处，身在何方，里面的东西啊想拿就拿，甚至你屁股都不用离开这艘船就可以应有尽有。当然这样做的前提是一直有人往你的末影箱里面塞东西，而我的另一个末影箱在这冰面以下200米的某个地方，应该会有鱼自己钻进我的末影箱的吧，对吧。好了，世界末日，我的流浪生涯还远没有结束，希望我能在末世之中啊找到希望的小伙伴。哎，记得点关注。那我们本期的阿阳墨的百宝箱到这里结束了，我们下一期再见喽，拜拜。哎，对了，记得爱护环境哦。